选择。今天这期节目呢，来到我们现场呀，有很多很多的嘉宾，他们特别希望在这里寻找到他们的爱情。为各位介绍一下两位选择顾问，情感达人王维念老师，欢迎您。媒体人庄严老师，欢迎您。我想先跟两位说一下啊，今天在我们观众席中呢，刚才在开场之前我问了一下谁是亲友团，结果呢有三个小伙子一起举手说都是某一位嘉宾的儿子。哎，我就在想他们家那会儿不计划生育啊。您好先生，欢迎您。您今天是陪谁来的？啊，陪我爸。您是家中的长子吗？不是，我是最小的一个儿子。您今年多大年龄？啊，我今年36了。也就是说1970几年出生的。对。那会儿不计划生育哈？那会儿主席鼓励大家多生。真的呀？建设祖国。请问您家几个儿子？三个儿子。就是你有两个哥哥，对，都来了，对，请介绍一下。这位是我大哥。大哥好。这位是我二哥。二哥好。哎呦，你们都支持老爸来选老伴儿啊？对，我们都非常支持我爸爸。这个我觉得程老师，这真是选择一景啊！三个儿子陪老爸来相亲，这个关键你们家有闺女吗？还啊，我们还有个大姐。四个。对，大姐今儿没来。对，大姐不在北京，所以说今天如果她要在北京的话会来吗？所以这期节目肯定会来。所以这期节目就应该叫三个儿子来找妈。来，这个哪位男嘉宾是他爹？您好。你好。您好，您是几号？我是2号。您有仨儿子呀？对。这儿子们都优秀吗？都非常优秀。有多优秀您介绍一下。大儿子是中科院的博士。哦，博士哦。二儿子呢？是第四军医大学的博士。哦。小儿子呢？清华的博士。哇，你们家有不是博士的吗？我不是。闺女呢？闺女是大学本科。您太厉害了，这真的太厉害，庄老师，我这由衷的敬佩。哟，那他爸爸应该多大岁数啊？起码得都快80了吧？那说明这家庭氛围应该挺开明的。应该是一号吧？啊，不知道，不知道。像人家这个情况呢，多生就多生点吧。好在那个时候也没计划生育。问题是你是啥情况呢？生了几个呢？多余吗？我还没生。我说的是你家。我家呀。几个孩子？2个。可以了，再多就浪费了。我觉得王老师您家有一个博士吗？一个？有一个吗？我们家有一个波斯猫。这个二号先生，这由衷的敬佩您，您怎么把这孩子们都培养这么出色呀？这都是他妈妈的努力。今天三个儿子陪您来这里，说明他们非常支持您的幸福晚年生活。是的。您不是北京人对吗？我是新疆生产建设兵团的。但是我听您这话音可是有点像南方人啊。我祖籍湖南。哦，怪不得您这是一辈子乡音都未改。你们湖南真出人才啊。那也就是这三个小伙子是生长在新疆的对不对？都生在新疆，长在新疆。从新疆考出来的。对。哎呦，太不容易了，真的太不容易了。叔叔向您致敬啊，真的很棒。特别希望您能够在我们这里寻找到真正的爱情。谢谢。其实有的时候啊，咱们来这儿吧，这孩子一多我们老怕说，哎呦这孩子多了负担重是吧。人家家这三个，这我看一点负担都没有，反而都能给老爷子带来幸福生活。对，反而减轻负担了。对呀。你想想，一个孩子给5块还是15块呢？况且人家这家肯定不止5块啊。掌声有请1号女嘉宾。大姐好，真漂亮今天。你好，王涵老师。您这带着东西就来了。啊，这是我做刮痧的工具。刮痧板和。你准备给谁刮呀？这是送给几位老师的。送的？送你们三位老师的。哎呀，这今天表示感谢。就，哎呦，这我能收吗，庄老师？这多少钱啊？多少钱？反正咱超过5毛钱是不能收的。这个没超过5毛钱。没超过。谢谢，老师您比电视上还漂亮，是吧？我想先看一下这个，看看吧。我能挑挑吗？每人都有吗？都有。那我能挑好的吗？玉的。哦，玉的呀。玉板。哎呦，这太好了，我可会刮了。来，王老师，我给你刮刮。刮哪儿啊？哎呀呀呀呀！
轻点儿，那是肉，这不是骨头。这姐来，你给它刮一下。往哪刮？我觉着吧，还有油。我特别希望能刮出那种红一片紫一片的效果，我特别希望。你那么恨我呀？没有没有，这对您身体好啊。刮王朝嘴。还真上嘴了。嗯，王导您，放松。啊，放松。哎呀，你看人家这，温柔的。疼吗？一点都不疼。这个小小的刮痧板啊，真的别小看它，对，祛病真的有大作用的。那你给我要刮上面吧，刮下面不好看。再一个，我这个肩周炎需要刮一刮。哦，好的好的。这老年痴呆是刮哪儿呢？那就要做脑袋了。做脑袋了，你准备好一会儿刮你。这个刮痧就是感觉的是挺害怕的，实际上特舒服。我请问王老师疼吗？舒服。您看沙出来了，沙出来了。哎呀，这沙，哎呀，说明您这就是啊，有确实里头有这儿有结节。哦，就说明这个疼是确实是。所以中医讲说痛则不通，说明我这疼是不是装出来的？哎，对。形象面，您三位觉得怎么样？气质不错，身材也挺苗条，挺大方的。假如您要找一个老伴儿的话。您用您的方法可以经常给他刮刮，可以是吗？也就是说，你有老伴儿的话，我上你们家说你再给我刮刮，就不会给我再刮了吗？没问题，没问题，还可以继续刮。知道了吧？所以你的老年痴呆有希望。包括在座的朋友需要都没问题，是吧？就关键是如果我们那仨博士要需要，行吗？更没问题。他们仨那爹，您佩服吗？佩服，我在那个台下就已经佩服了。我就在想，你要是给三个博士当妈，那你成了三博妈了。太幸运了。您觉得什么样的男士适合这位阿姨？从外表看，他还是挺有气质的。我估计他不会说随便找一个。您觉着，假如这父亲也跟您感觉特好的话，您愿意给这三位博士当妈妈吗？愿意。哎呀，我想说，因为这位女士走上来的时候她很漂亮很年轻，如果说是爸爸领这么一个漂亮的年轻的妈妈成为你们的妈妈，你们会觉得适应吗？只要我爸爸喜欢就完全没有问题。哦，只要爸爸喜欢就行。都支持。对，就是爸爸选择什么样的你们不会干涉吧？啊，不会干涉。比如爸爸喜欢那个吧，正好那个就比如像阿姨这样非常年轻漂亮，你们也不会干涉吧？啊，绝对不会干涉。你们不会担心家里财产被转移了吧？完全不用担心这个问题。完全没问题。对。那代表你一个人还是代表你们仨呀？可以代表我们家四个孩子。多好啊！好，请坐哈。这个老庄，你想刮哪儿啊？他肯定是想刮脑子嘛。对。您平时要有头疼呀，脑袋不舒服、啊？没有没有，我还年轻。但是非常谢谢这位大姐，跟大姐握握手。对呀、我是想不通。特别喜欢您。请坐，请坐。这位姐姐非常漂亮。我们来看一下一号女嘉宾的基本资料。一号女嘉宾刘淑丽，56岁，离异，黑龙江人，户籍山东，职业刮痧师、营养师。刘淑丽，56岁，黑龙江人。什么叫山东黑龙江人呀？我是黑龙江老家，然后你们后来在威海买房子，就是在那边落户，然后就给我落到山东威海了吧，户口。也就是您的户口是山东威海的。对。哎，我会发现啊。这位女士，大家会发现这张照片应该是她去我们办公室的时候拍的。这张照片呢，白色的衣服，白色的珍珠项链，今天呢是蓝色的衣服，蓝色的项链，非常漂亮。职业是你职业就是刮痧师啊？哟，那这个职业很好啊。谢谢。就每天要给这个就是一些身体不太舒服的人给他们做保健。 对吗？对。这女士这个职业您二位觉得怎么样？这个职业很好。我们家有两个学医的，二儿子和三儿子都是医学博士。这位姐姐什么时候离异的？我是年轻的时候有过一次恋爱。有过两次婚姻。第一次恋爱的时候呢，是因为是在那个年代嘛，婚姻呢没有什么自由，所以说呢就是被迫分手了。在那个年代，您在恋爱的时候，那不也就是80年代吗？70几年。那为什么要被迫分手呢？那个时候就是我快要毕业的时候，我的一个老师就是跟我那个时候就是处朋友了。然后这个时候呢，我有一个比我高一届的一个男同学，他就是我第一任丈夫，就想向我求婚。然后他的妈妈，他的姑父就是到我家去求婚，
然后这个时候呢，家里人就觉得你这个年龄呢也该找了，但是呢，我就跟你心里想着那个老师，对我说我已经有对象了，但是呢，家里知道这个消息以后呢，可以说就是掀起了一场轩然大波。为什么？因为家里人就主张让我跟这个第一任丈夫，觉得你看人家县长的儿子那么追你，又长得帅，各方面都特别优越，所以这样呢，就是也特别希望我跟他。所以说后来这个就是我第一任丈夫呢，就是借此机会就拼命的追我。在乡下的时候，我这个老师给我写信，他也偷偷的劫走，给我邮来。你们都是知青吗？对对。总而言之，就最后你嫁给了这位知青，对，和你的那位老师就失之交臂。对对对。于是开始了一段不幸福的婚姻。对。所以其实你的第一段婚姻中是一直有这个男人的影子的。其实真的可以说当时是特别的想他，但是我觉得已经嫁给别人了，就对人家要好，人家那边我的男朋友也成家了，这样的话可能对他，只要他幸福，也对我来说也是一种安慰吧。最深刻的应该说留下的印象最深刻的是初恋。是初恋基本都成不了。然后什么时候开始结的第一次婚？第一次结婚是在79年。第一段婚姻为什么结束？因为这个丈夫呢，他就是特别喜欢玩，经常就是出去打扑克，就在我们院里头就能跟一个男的打7天。7天不带回家的。对，孩子有病住院7天都找不到他。在我身边我还真没有说谁家里边爱人不回家，就是有时候说唱那个爱上一个不回家的人，我这什么歌词儿啊。你是哪一年离婚的？95年。你是79年结婚。对，这段婚姻持续了16年。不过我觉得幸运的是你没有在16年之后再回去找那位老师去。也回去过，那次就是那个县城要开一个那达慕大会，因为是牧区的城市，然后就是我觉得毕竟我们是师生，而且我那个时候他可以说特别的疼爱我，也特别的关心我的学习，因为我特爱学习，所以我就特感谢他。我说不管是婚姻成没成哈，我还是要回去看看他，就这样的去上他家里头，他爱人也在，孩子也在。再次见面的时候会不会百感交集？是的，很难受。从那儿出来你一定哭了吧？天天哭。天天哭。其实今天我们来探讨，这是一份非常之深刻的情感，在那样一个特殊的年代，我们有一份那么纯真的情感，然而却不能像今天的年轻人这样我们淋漓畅快地去爱，因为我们有很多世俗的各种各样的压力。等有一天当我们再次见面的时候，你嫁给了一个你并不是很爱的男人，不知道他娶了一个什么样的女人，但是当再次见面的时候，我能理解你心中那种痛苦。其实我更想借着这个话题跟今天的年轻的孩子，可能根本不太能够听懂这个故事的孩子们说，要珍惜今天的好日子，你根本就不知道有多好。你爱他，他却不能跟你到一起，这种故事太多了。而今天的人们是，我爱他，我明天可以不爱他，后天我再换一个，真的不知道珍惜，是因为你不知道曾经的日子有多么的痛苦，而今天的社会给我们提供的这种精神环境和物质环境是多么的自由和多么的丰富。所以说我真的要告诉大家，要学会珍惜今天的好日子。我经常在这里说，有很多女人一辈子都没有被爱过，也没有爱过谁，那是更大的悲哀。但是你有过，多少年之后想起来，最多的一种美好，我们就把它当作是一种美好，好不好？其实我相信你最美好的记忆，绝大部分的信息还是来源于对方的这种知识，对你的吸引。对，我相信今天的三位嘉宾，我相信编导会为你们这样的人，量身去考虑对方的文化层次。对，首先我们已经听到了二号嘉宾三个儿子培养的都是博士，你想想他爹该有多有学问呢？没准今天
您就又能找回当年的那种，哎呀，这个人怎么那么有学问呢？这一旦开始的话，咱可以直接看。我不太计较年龄，如果有身体好、气质好的，这要有共同的互相之间这样能达到跟我很默契的那种感觉啊，即使跟我同龄的，我觉得也很好。刚刚听妈妈说这些，会不会挺难过的？嗯，是的，因为以前我经常听到，我和我姐姐也觉得很难过的。就是你们知道妈妈心里曾经有一个人？是的。妈妈和爸爸离婚，妈妈是一直带着你们两个人吗？是的。当时爸爸跟妈妈离婚的时候，一个孩子都没要吗？没要。是妈妈一个人把你们养大的？对。爸爸给钱吗？不给。你恨你的爸爸吗？那时候小，还是不太懂事，但是慢慢的觉得他好像没做到一个父亲的责任。你会不会觉得其实妈妈太不容易了？可以说，我们总觉得太不幸了吧。我发现你妈妈的一点啊，就是妈妈在社会中一定受了很多的苦。对。我为什么这样说啊？我给她递过一次纸巾，在我给妈妈递纸巾那一刻，妈妈立刻站在说谢谢谢谢。就这一个动作，我就会在想，他一定是吃尽了苦头，然后他必须这样谦卑着跟每个人说话，是这样吗，大姐？是的。我想一个女人带两个女儿，我们都能想象到您是怎么熬过来的。但是让我高兴的是，今天您能够如此灿烂的坐在我们的舞台上，美丽大方，我觉得很不容易，为你骄傲。谢谢。推荐一下妈妈。我妈妈非常善良，乐于助人，尤其是她一手的好本领。什么本领？就是刮痧。刮痧？对。刮得非常好是吗？对。王老师能看一下您的这痧怎么样了？我这个肩周疼得很厉害，现在迅速就出来了。老师，我一定给您治好。啊？我一定给您治。能把肩周五十肩治好吗？我有这个信心。我一定能给你找个老伴儿。谢谢。太感动。那我先感谢王导。你有什么才艺吗？今天来到这里，你不会是跟王导跳舞吧？还是唱歌吧？走模特，走模特步啊！你需要有人配合吗？唱首歌，让王导配合。配合。观众朋友们，这是世界第一刮痧名模，回头吧，来吧，只要你有五十肩，迅速给你刮。好了，您以为每个人都像您一样五十肩啊？五十岁都得要疼一下。不是，哎，我想问一下，您对找的那一半的年龄有要求吗？如果要是对我好，能真心实意的对我的每家里头人好，有责任心，而且是就像刚才这三位男孩子能有这样的。就是能培养出这样孩子的父亲，我现在还没有见到他的父亲啊，但是我就喜欢，特喜欢有才的人。只要他对我好，我绝对不怕他老。他只要不乱跑，晚上做饭我还能吃饱，就可以跟他好，就这个意思。来，二号男嘉宾，您对我们一号女嘉宾印象怎么样啊？很好。很漂亮。很漂亮。关键是她会刮痧，您敢让她给您刮刮吗？我到现在还。不需要刮，将来，因为我身体很棒。不，这刮痧吧，它是保健，它不是说有病才刮呢。对，就是它刮完之后吧，你就身体很舒服。对你本来六十年以后再疼吧，它现在刮完以后八十年以后才难受呢，就这个意思。哎，好，那我就请这位女士给我刮一刮吧。哎呀。而且二号先生，刚才这位女士其实，她说虽然我也没见着她，但是就您这三个儿子往这一坐呢，她已经对你这样的人呢，应该说产生了强烈的这种兴趣或者叫好奇，她真想知道您的学问和您的样子是不是她喜欢的。如果是的话，估计你这一刮就跑不了了。一号男嘉宾您好，今天心情怎么样？很好。您对我们一号女嘉宾印象怎么样？我今天是有备而来，是奔着一位四川自贡的女子而来。就其他女嘉宾再优秀再好，
我不反水，我除非那个四川那位女士不要我。也就是说您只是奔那一个人来的，其他人您都不见。不见。我发现在世界上真有着执着的男人啊。万一要包女士今天没来呢？没来，我这作为一个传递信息给她，就跟她说你的情况。对。然后呢谁都不见。我挺佩服这先生的。我不选择。这一辈子您是不是打算就是没非包女士不娶？刚才我说了，这个除非包女士不要我。哎呀，这包女士责任重大呀。对，那既然这样，一号女嘉宾您休息一下好吗？掌声欢送一下一号大姐，谢谢谢谢谢谢，休息一下。您觉得今天在台上表现怎么样？我觉得今天我在台上的表现还行。但是您刚才对那个就是声音，就是二号男嘉宾，就是他不是培养了三个博士儿子，期待见到他吗？一会儿。挺期待的，因为他能培养这样的三个优秀的孩子。我还特别喜欢男孩，因为我是两个女孩。掌声有请一号先生。那好，兄弟姐妹辛苦了。哎呀，王芳老师好。您好。王丽娜老师好。哎呀，王老师辛苦了。您来过吧？不算正式来过。我见过您，那个当时打补丁。您本来是观众席里坐着的。让我过来看看。然后您就冲上台去了。不是我冲，是编导希望您帮着冲一下。反正给我薅上去了。当时是我录的吗？是您。哎呀，我这记性这么糟糕啊，老年痴呆症了吧我。你刮刮脑袋吧。对，我需要一会儿让那大姐给我刮刮脑袋。是。因为说实话，这位大哥特别希望您能原谅呢，就是我们一年吧，我们接待呢几千个这样的嘉宾，至少是一两千个吧。有的时候吧，要记住每一位。我吧，有点难度。是那样。您希望您能理解。是那样。特别抱歉。但是我王庄老师记性好，庄老师不用刮脑袋。哎，庄老师上来就说见过，哟，您怎么记着呀？我就记着见过，剩下也不记得了。嗨，他需要我刮完给他刮刮。即使我心中有人，我今天一号我既然来了，我也得按正常的给他交流。你觉得就是出于礼貌也？出于礼貌也。如果是我的话啊，先生您那么坚定这次来，就是冲着一个人来的。对。为什么？哪天看节目了？5月28、29吧。看到节目中有一位女士是您喜欢的。对。当时这位女士，是什么情况？您还记得吗？记得。她那个让我感觉就是特别柔弱，但是内心非常强大。反应快，聪明，表达能力超好，超好，四川人，四川自贡的，而且我对那边的人、那边的山和那边的水啊，印象也很深。那个女子就是说，包女士就是92年，她来北京，正好我92年去自贡，到自贡那儿以后，就是四川的人给我特别震撼。在那时候就说留下特别好的印象。您就想找一个这儿的女子。正好也赶上了，正好包女士上来了。我们先了解一下您的基本情况啊，来看一下一号先生基本资料。一号男嘉宾刘猛，60岁，丧偶，北京人，职业经济师。刘猛，您有60岁了？对啊。嘿，一点不像，北京人，丧偶，经济师。您的职业是经济师是？我搞的工作很多，但是呢，就是说那个基本没离开搞技术工作。这种类型的人的业绩怎么样？五官端正，一看就能够接受的普通人。最有意思是您的语录，天塌下来有我为你担着。这个不是我写，那不是我写的。我那个因为那个藤编导嘛问我的语录，当时我说问我什么条件，这语录怎么写，我说我的语录就仨字儿，他说你好好想想写去。我说我哪仨字儿啊？包玉凤。他这么写也是一种浪漫吧。要有人给你这么写是不是老感动了？一开始应该感动。那后来呢？是因为我们不是年轻人了吗？老了，他也要走第二步棋，看看是不是真感动。你说要是有一个人的选择语录上面写仨字王维念，我估计早嫁出去了。对，不是，就改成包玉凤，赶紧改。对呀、真的多好，这我就听着我坐不住了，这就这是我听到最牛的。
这个你吃东西去了，王导？谁吃东西了？你是不是把我的饭给吃了呀？没有，我去看看鲍玉凤来了没有。那您得把嘴擦一下。对呀、啊，我问你，我说的累啊。哦，鲍玉凤来了吗？鲍玉凤来了，鲍玉凤最后。你说话说的是还带着葱花呢。对，鲍玉凤是卖葱花的吗？我那个也做了点东西。吃的吗？就是上午做的，试吃的。哎呀，我今儿一天没吃饭、啊，我今天中午就没胃口。你能我说为什么没胃？你能早说吗？我这吃完了，你说你更是的。对不起，王老师。对不起，你说你这你这我就跟鲍玉凤谈一下。您带了什么好吃的呀？哎呀，今天啊，你是不，我也不想吃东西，我这两天吃不下去，而且还上火了呢，就跟有病了的似的。嗯，为伊消得人憔悴呀、啊。那而且那。这个今天也不是说现在我就说拿来吧，既然已经做了就拿来吧。我一慌乱之中，我搁盐搁多了还，哎，真的，这你说我那闹腾，我自己闹腾了。其实我说你怎么给我吃呢？啊、合着是搁盐搁多了。不是我拿着你可以是吧？也可能要喜欢口重的那就可以。啊、哦，反正我觉得是咸了。没事，我口重。我拿我在底下。哎就太好了，王老师，你吃饱了吧？来放这儿，我来帮你拿。这个我要给大家说一下啊，这包往开一打，这是个好男人。首先，包里边放着各种东西，整整齐齐，雨伞什么的放得特别整齐。哎，这杯子是干嘛的呀？这杯子是送鲍玉凤做过一个纪念。看看啊，哎呀，我想他，我想象他可能北京，他这儿，他路过北京喝水可能瞎凑，所以。整了这么一个，我也不敢送太重的，我怕给人吓住了。哎、等会儿，你说人没法拒绝我了，我要能太重。哎呀，我就觉着、哎，这世界上哪个女人要碰到一个男人对自己这么好？大哥，啊、我也喜欢这杯子。你喜欢那好，我就想要这个。我给你整一个。不，我就想要这个。摇这个。你可想好了啊？摇这个。你可想？给你，我马上给鲍玉凤再弄。哎呦天，你可千万别，大哥，啊、我这没事儿，因为这个东西，这一点不咸，是吗？你还是啊？哎、这个、那个、您知道吧？这个鲍玉凤真好，这个、啊不是王老师，这个王老师、嗯、是这样啊？啊，这个没开过封的啊，这是因为我怕，因为他是四川人，爱吃辣的，因为我老上那边出差，这是我单给他预备的，我怕。咱们这边吃不惯，所以这我单给他预备的辣子。我他要不够辣，我怕他不够辣。哎呀、啊！我这儿有专门有他一份。等会儿啊，别着急，您别着急。这位大姐，我看您经常来看节目，您这羡慕吗？我羡慕。哎呦，要有个男的对您这么好，是不是您得老高兴了？对对对，你太羡慕了。你单身吗？我不单身。你跟你老公说一下。对对。你让他看一下这期节目。对对对对。你老公来了吗？来了。你老公哪儿呢？哎呀，大哥，您有这先生做的好吗？没有。您这今天你知道为什么请您来吗？让我学习来了。是的。哎呦，我天哪！我跟你讲，这鲍玉凤真是捡着了。嗯，这个人鲍玉凤，关键看得上看不上我，这还是回事儿、嗯。我要是鲍玉凤，我啥话都不说，走，登记处见。关键你不是鲍玉凤，你是王熙凤、嗯，你知道吗？嗯，方老师，嗯，咱说句实话，不开玩笑的说，我真的今天很感动。我觉着呀，这个人呐，爱情就是应该这样。就男人啊，稍微往前冲冲，女人吧，她也往上迎一下，哎，这啪就成了。这就是我们俗话常说的“三句话不离一个人的名字”。他三句话就一个鲍玉凤，三句话一个鲍玉凤。我们这儿曾经有过这种，说我奔着谁来的，但是我们是第一次见到这么执着的。嗯，就说，对，我真是这人所一句话迷上了，这就叫迷上了，迷上了，迷上了。这个我不知道鲍玉凤在哪儿哈。鲍玉凤如果在场的话，我都跟你说，这人真的挺好。你要不选他，鲍玉凤，我跟你讲，你就亏了。我跟你讲，你要是选了他，你对他不好，我给你找包文正去。知道包文正是谁吗？真不知道。你连包文正都不知道是谁啊？包文正是谁啊？有。等一下啊，有吗？包文正谁？不知道。你真不知道？真不知道。连包公的名字都不知道。哎呀，学问呐。
对感情太执着了，是认真啊，也好。先生非常为您感动，我觉着呀，就您今天的表现，这要让我说仨字儿，纯爷们儿。如果我们的节目中多出现几个刘猛大哥这样的人，我相信我们这爱情成功率会更高，是不是姐？是吧？大哥，你学会了吗？学会了。平平淡淡才是真。先生，爱人什么时候去世的？2010年8月12号。因为什么原因？卵巢癌。知道的晚了是吧？哦，我想起来了，上次好像简单讲过一下是吧？是跟妹妹一块去体检，还是跟姐姐一块体检？是这个吧？对。哎呀，我这记性终于恢复了，终于不是老年痴呆症了。只有是记性好的人。刚才就想提醒你，就那跟姐姐去看病那个嘛。妹妹吧，妹妹是她的妹妹。对呀，就是他妹妹，然后说身体不好，结果一查妹妹没事，她是卵巢癌。记性好的人都能念书，真的呀，而且能念高，越念越远。哦，越念越远呀。对，那得说他们仨，我再远我赶不上他们了，这辈子。不是，这个有时候你像我那孩子吧，我想给他培养成钢筋铁骨汉。天哪，您按女汉子标准培养的。对，其实我为什么喜欢像包玉凤这种。我就觉得包玉凤就是虽然外表显得特别柔弱，但是她内心绝对是钢筋铁骨汉。哎，我就不知道这包玉凤同志今天来了吗？您知道他来了吗？嗯，我看见了。在哪儿？你看见了？对。哪儿呢？哪位是包玉凤啊？对，第一排。哦，就漂亮的那个呀。对。你什么时候看见的？那个，嗨，这一扫就看见了。一扫就看见了，这个凤姐，嗨，这你说人挺好，一名让我一叫凤姐，这叫哪儿去了？这是，您好，又见面了，很高兴。哦，别着急，凤姐，这个能不急吗？有人奔着我来了，能不急吗？急，你倒有老公了，你让我不急？好，对不起吧。哎呀妈呀，看出来了。对。哎呀，这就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对呀。等等，哎，你好，又见面了。你好，庄老师。你好。你好。哎，你更帅了。那主要是那儿。你好，非常感谢姐姐啊，整得我这半天的嫉妒羡慕恨呢。你怎么那么幸福啊？嗯，你回头看一下，请读一下选择语录。预备起。包玉凤。包玉凤，哎，先说啊，刚才你在观众席里听我们在这儿调侃了半天，说了半天，开心吗？非常的激动，也非常觉得很幸福。没想到吧？真的没想到。就是关键不是你没想到，是我们都没想到。节目播出5年了，如果我们要是在评一个最幸福女人，估计第一名包玉凤，真的。而且最简短语录，最动人语录。对呀，这哥们儿肯定就是评上了。非常感谢你奔着我来，真的非常荣幸。非常荣幸。先稍等，你说这有故事，这什么故事呀？因为刚才那个这个一号男嘉宾说是送我一个水杯，我觉得特别的觉得奇怪。因为我周围的所有的朋友都知道我有一个习惯，人走到哪儿，水杯不离手。哎呦。哎呦，因为他要送给我的杯子，我是我整天都带着的东西。我是水杯一年至少要换2个，因为经常丢。所以说我觉得他特别的好像有神灵那个。妈呀妈呀，哎呦天哪，要杯子赶紧送啊，哥你这赶紧的呢。姐你得说点什么。不用说了，都在杯子里。再说就多余了。你知道为什么送杯子吗？因为女人是水做的，不仅仅因为这个。杯就是奖杯的意思。在她心目当中，就是说最高级的一个奖杯应该给我。哎呀，就是这个意思，是吧？最准确的解释，一个杯子叫一辈子。她想跟你过一辈子，你要是拿了人家这一个杯子，也就是说你同意一辈子了。一个幸福的婚姻需要有3个步骤。没打算让你现在就结婚。相知相恋，对吧？最后再
绑帮帮帮，知道吗？对对，你准备来我们这儿绑帮帮帮吗？准备。真的呀？真的真的。要是跟这位先生，你准备来我们这儿绑帮帮帮吗？如果是我和他有缘的话，一定是要在你们的节目里面绑帮帮帮。对对对啊、哦！因为你们这个月份就有一次集体婚礼，你们就赶紧争取赶一下这个吧。哦、你还准备抢一下？对，想抢。想抢、哎、幸福谁不想抢啊，大哥，幸福不能耽误啊。有希望，他这会儿说这话呢，这有所指的，嗯，是吧？嗯，但是挺烦人的，就是那个观众席也没在后边了，还一个就比你还帅，就各方面条件也挺好的、嗯、也是奔他来的。嗯，我刚才说你别这着急出来，嗯，就他就刚才不然你不合适，人家那个，但是你这仨包玉凤这仨字儿啊，你打击了他、嗯、但是他还是打算跟你要单独谈一下，让你让一下，你看行不行？你准备让一下吗？那让不让都无所谓。嗯、你不让人包玉，可是那位先生长得哪儿不各，反正就条件都挺好，就长得吧就稍微磕碜点，就长得跟老庄那样子差不多。嗯，就你怎么评价这件事情？所以说呢，包女士到底是什么眼光我还不清楚。嗯，因为在台上上次上镜的时候，他曾经说过、嗯、找北京的爷们儿。我今天我也想问他这件事情。嗯，哎，我是不是北京爷们儿？是这意思吗？你最多是个太原爷们儿。刚刚在你上场之前，我真的不知道你坐在哪里啊。嗯、刚刚在你上场之前，我说了他三个字儿，你还记得吗？嗯，记不得。你那时候都懵了吧？我一直激动呢，一直激动，一直激动。就说虽然看上去你很平静，对，其实你的心噔噔噔噔噔噔噔，一直热呀，一直是冒汗呢。我的那个手绢呢？手绢放那头了，一直在擦那激动的汗。哦，是吗？对。哎呦，我发现你们俩可真是一对儿啊！哎呦，刚才激动的真的有匹配度。对呀、啊。那个请坐、嗯、一直擦汗、那个跟编导说一下，把那男士打发走吧，别跟这儿起哄了。你还见吗，姐？嗯，还有一位男士你还见吗？还一位男士啊？见吧，因为出于礼节是这样想的。不，那男士说他肯定不会选择一路写包玉凤的。对，还见吗？嗯，那就不见了。你可想清楚了啊，想清楚了。但是人家的选择语录是爆米花，嗯，爆米花没炸开，没炸开。对呀、啊，上次你给我起的那个外号不灵。对呀、啊，这不今天就快炸开了。我说他俩能成，今天肯定牵手。您面对面的见着了，什么感觉？嗯、非常好。激动吗？没见着之前确实是很不平静，见到了平静下来了。总算是见到了，平静下来。跟电视上长得一样吗？比电视上要好。是你喜欢的美女吗？是，绝对是吗？ 我为什么这么，因为我想在这先说什么呢，他在这上镜的时候谈了，他看着是内在、嗯、其实我这人也是这样。关键是如果内在还加上外表也帅也漂亮的话，那当然更好了。那这、对面这位是完美的结合吗？当然了。我特别想知道一下啊，先生您起立一下，姐你也起立一下，这个那往近站一点。哎，啥意思？没事。你这种冒风险的事儿你总是让我弄，他那意思啊让你尝一下那个滋味，看啥感觉，是捏着像人手呢，还是捏的像人手呢？是人手。往前走两步。好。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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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刘大哥，啥感觉呀？抓着都不想撒手了，看这意思是。从来没有抓过女人的手啊？从来没有抓过女人的手？这么说吧，我那个亡妻在没结婚之前都没碰过她的手，领了证以后才什么的。那个，你刚才你跟我说一下，那个心脏是什么感觉的？特别不好意思。是啥感觉？不好意思。嗯。对，您是什么感觉，姐？很温暖。很温暖，这词儿多么精准啊！所以我觉得，我突然会发现，你会不会觉着幸福似乎来敲门了？确实是，来得好猛烈呀！确实是。其实包女士看上去很坚强，其实她是一个多么需要爱的一个女人。一般男人很难了解她的全部，嗯，她实际上是一个很难读懂的女人，但是居然被你给捕捉到了。
所以我想呢，这么办一件事儿啊，先生，您能帮我一忙吗？你这杯子不是送给包女士了吗？我们门口有水管子，您刷刷，刷完了以后呢，洗干净了，对，他那杯子里吧。有好多水，对，洗得干干净净的，把包女士搁里边，哎，不是，就把包女士那水搁里边，然后一拧送给包女士，现在就喝上了。你想想那是啥感觉呢？我的天哪，这手感真好啊！不是，你那也没有那那个洗涤灵什么？没事，我们这儿都有，有都有，这儿都给你备着。上洗涤灵，我这声音怎么跟太监似的？您以为呢？您就是特点，来姐坐这儿。先生，在您离开现场之前，问您一句话：二号女嘉宾马上登场了，您愿意跟她同场吗？我今天就是包女士了。哦，就绝对不见了。您可别后悔。那二号女士那长得说实在貌若天仙，比超过她100倍，我也不选择了。哎呀，陈不了，陈不了。为啥呀？一定。不是您从哪儿看出来的？嗯，一定，即使成也是暂时的，我做的成就是要过到老。我觉得，如果碰出火花就可以。那您觉得现在放出来了吗？我觉得有希望。哎呀，姐，高女士捞着了。我都有一个问题想问她呢。你说，她来了才问。不是你先跟我说说，我看啥问题啊？因为相爱容易相处难，是这样的。真的，他对我的爱真的打动了我。我也是只缺爱，别的都不缺。我有一个毛病，就是说喜欢的东西不买回家就睡不着觉。就天天惦记的那东西，然后隔两天又去买了。就是你想问问他能不能接纳，是吧？对，能不能包容我这样的。那看花谁的钱了。花他的呀。花他的，那关键是要看花多少。比如说你出了一个人家接受不了的价格，就是说，是这样的，如果两个人的生活习惯不一样的话，人生观价值观不一样，将来在一块儿就会产生一些矛盾。比如说，啊，我就喜欢这些东西，他说那个东西在我眼里头根本都不值钱，买它干嘛呀？但是我是这么想啊，其实这些当然你一会儿可以问他，但是我想。当一个女人真的去进入一段爱情的时候，这些都可以忽略不计。对，就当你爱一个人的时候，你真的爱他的时候，你很多东西都可以调整，他也可以调整，你也可以调整。我倒觉得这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你今天觉着温暖吗？相当温暖。你想到了会是这样的一个节目吗？我非常感动，我没有想到，真的没有想到。我还要跟你说一句话，这个场上那个小黄包里，那个橙色的包里。还有一小盒鸡翅，是他专门给你做的，然后做好了以后一个一个放进去，然后来了以后呢，我们说我中午没吃饭呀，我饿的呀，我说弄点吃的，编导说哎有鸡翅哎，我说我就想吃那小盒里的，我说那坚决不能动，给你留的爱心鸡翅，所以我就觉着，来来来大哥，来来来把这水快拿来一下，水呢？这儿呢。这个女人不是水做的吗？我就老泡点各式各样养生的东西，这个喝了皮肤会好。好，女人是水做的。对，哎呀，男人是啥做的？男人就是刚做的。男人是刚做的。今天拉下来你也不能哭，你知道吗？啊，这不用扔吧？不是，那先生，我想问您啊，现在您有两个选择，第一个选择您就坐到包女士的身边，第二个选择您回观察室，您选哪个？我不回观察室，跟我没什么事儿了。跟我没什么事儿。不是你不看看别人啊？那就不看了，坚决不看。他有一问题要问您。那好。对。那个，我觉得您顺着点问啊，别把人吓跑了。对吧？那个，相爱容易相处难。就坐这儿，好，坐这儿更像一家人了。好，哎，坐这儿都一家人了，您瞅瞅这，好。来来，咱也坐这儿。哎呦，来。这啥关系呢？这个一家三口，我就想问一下，就是生活当中的矛盾都是由于人生观价值观两个人不统一不一样才产生的，对吧？光有爱是不够的，如果说是我有的缺点毛病你能包容吗？我没问题。哎呀，而且包女士还有一问题，就是她看着一东西想买，但是往往有的时候男的觉得这东西不好，但是他希望就觉得不好，你也得依着我，这你能做到吗？这个事儿太小了，
太小了。不是，这个事儿太小了。事儿是小。这都不算什么，对，毛事儿。我昨天跟那个藤编导讲了，我什么心情呢？因为藤编导跟我讲，说他身体很好，我说没关系，这都无所谓。我说即便他有肺结核，有各种疾病，今天我认定了，我既然看上他了，你要我的血，我给你血，我给你输血。你说你那肺缺半拉，我这要能用，拆给你拿走。哎呀，玉凤姐姐呀，我就觉着吧。这还什么买什么东西，这都是太小儿科了，小事，这已经不在一个层面上了。人家把肝取出来都给你了，对呀、啊、你想一想，你还不得给人家半瓦费啊，对不对？所以、我给肺不行，我得把心给了、我天哪，王导太虚伪了，还给肺。我缺肺，我肺不太好，我就肺了，我都不给你肺。姐，您觉得您面前这算是北京爷们儿吗？我觉得已经很爷们儿了。他就等着话的嘛，话都在说话。我等一下啊，乐不到现实当中。刘猛大哥，这样啊，我觉得此时此刻您呀、什么都不说了，为什么呢？这个您终于坐在了你朝思暮想、天天翻饼子睡不着觉想的那个女人身边了。哎，对，这个包玉凤姐姐身边了。包玉米手里。我特别希望您珍惜此时此刻的这一个美好的时光。从现在开始，两位，从现在开始一到节目录制结束，可能还会有一两个小时，你们俩只能用眼睛交流，不能上手，不能说话。我做得到。在这个建议之前呢，我还是要给两位一个中肯的提醒。就是刚刚开始恋爱的男女呢，少说为佳。好，这个，假如一会儿录一半儿，他俩要手不自觉拉在一块儿怎么办啊？拉就拉一块儿吧。刘大哥、您能回头看一下凤姐吗？好，看看。对、您能时不时的看一下吗？你别说，他俩这眼睛长得还挺像的啊。都小媚眼儿、妈，你怎么脸红成那样啊？精神焕发吧。怎么又黄了呢？还黄了秃的蜡、行，咱也别逗人家，让人好好谈个恋爱哈。他不见女一号，我当时就说了，做得不妥，人做事不能太倔。他对包玉凤只是外表的了解，就是并不知道他的实质啊。羡慕，能成就不容易，来了就是因为奔着希望来的嘛。掌声有请二号女嘉宾，姐姐好，您好，欢迎欢迎欢迎，您好，你好，王薇薇老师好，你好你好，张老师好，您好，这个大家好，首先看到他们俩，为他们高兴吗？高兴，会不会觉着真的是很幸福？应该是吧，应该是。您今天来到这里，您不会也给我带东西了吗？那是给你带东西了。真的，哎呦，我太不好意思了，这什么好东西啊？这个帽子你选一个，这是我自己亲手织的。我特别想知道另一个给谁？另一个给庄老师。对，因为王导那是绿色的，没戴过。您先挑一个。我先挑一个呀。我小红帽吧。谢谢王老师。对不起，因为我想庄老师给他送他夫人的，完了您不是没夫人吗？所以我给你是，这个王维念老师，我跟您说个实话吧，这个大姐呢是这样说的，跟我们的编导说，我给王芳和庄老师他媳妇儿一人织了一个帽子，我本来想给王导织一个，后来发现他脑袋太大了，太浪费线了。对呀、是这么说的吗？不是，是因为那男同志肯定不能戴红的，对吧？那也不一定，你说王导戴这帽子应该挺好看的。还行，王老师，您如果特别喜欢的话，跟我这鞋很配套，是吧？我特别希望本场您就一直坚持着吧。我可以坚持啊，人家还以为天上掉馅儿饼了。很好看，大姐是您亲手织的吗？对对对，我比较喜欢那个针织工艺，工艺，比如说编个拖鞋呀、
什么勾一个包啊，嗯，或者是那你也可以给我带个拖鞋呀，你就这些心里没有诚意。那你我不知道您的脚有多大呀，你是不知道我这个地方，这个我那个找对象我是重要嘉宾啊，对不对？你像他这马上退休的人了，你有啥用呢？对不对？我给你编一双拖鞋，万一是小号，不是让您穿小鞋那说明你根本就不看我们节目。我在节目里头经常说我是三二的鞋。你给我撑大了，我撑大了，真是的，这什么叫这人和人吧，这水平不一样。往哪儿？往我这借您。来来来来，王老师，来走个模特步来。你再一失手把我摔了。没事，我保证今天不会停电。上回真的，我一悠他，咵停电了，咣掉地下了。非常感谢啊，大姐，我特别特别喜欢。这个今年冬天我就准备小红帽了啊，而且我准备哪天录节目戴一下，好，等天气稍微凉快点儿。你王老师，为什么你一戴这帽子显得像80多岁呀？不错，我们说搓不搓，看到顺眼就不错。就看着顺眼。对，您看着呢。我看着也可以。那我们来看一下您的资料吧。二号女嘉宾梁滨江，62岁，离异，北京人，医生，退休。梁滨江，62岁，北京人，婚姻状况离异，职业医生，退休。选择语录：生活愉快，身体健康，排除干扰，幸福美满，共同度过人生晚年时光。我还真没看出来，您62了是吧？对，一点不像。可真不像。有人很多人都说我比62老。没有，您今天很漂亮。您不觉得今天很好看吗？我每天都这样。而且还有一酒窝，多好看啊。离异，关键您这个选择语录里最有意思是排除干扰，什么意思呢？我觉得那个我怎么说呢？我先就是感谢那个，咱先感谢共产党吧，感谢政府，而且呢也得感谢你们北京电视台，再感谢你们选择节目栏目组的所有的工作人员，经过你们那个这么精心的打造，还有编辑哈，给我们这个中老年人呢创造了一个这么好的平台，真的是中老年人谋了一个福利哈，而且是真的没有收过我们一分钱。我觉得从内心来说哈，而且我想我也能代表这些中老年人，觉得你们这个工作真是做到家了。谢谢谢谢啊，大家表示感谢他们吧。谢谢您，谢谢您。哎呦，哎，你觉得阿慧想找个什么样的人？他不要找一个门当户对的吗？您要说提到为什么离异，其实，
明白人家为什么不回来。一个人可以在外边待三年，他一定是一个有比回来更重要的事情在等待着和吸引着他，这非常简单的事情，但是你却不愿意去相信。可能你的这个思考的过程已经把很多事情在等待中推向了不可收拾，或者叫一发不可收拾。所以说没关系，老庄经常说，其实人是不可以改变的。我不认为人绝对不可以改变，但调整，意识到自己的问题，做一些补救，我觉得还是可以，或者是有必要的。心理老师，请补充。首先是这样，如果从专业的心理学来说，我们没有掌握足够的材料的情况下，是不可以做任何推断的。对对对，对吧？因为您这里头涉及到很多的东西，您不好在这个场合讲出来。对对对，所以我们如果匆匆地得出一个结论，那么肯定是不科学，您也没有说服力，对您也不利。那我们只能就空论空说几件我从您的话语中听到的东西。第一，您特别强调您输，如果您认为您一辈子转来转去都算是输在人上了，那我们怎么才算赢？我们思考的，您的思考方式咱们稍微变一点儿，可能对于很多已经发生的事情就是会好一些。为什么？我听到一个很重要的信息，就是说放弃这段婚姻对您来说应该是正常的，并且是一个解脱，但是您没有。甚至在最后两个人发生了一点口角之后，您还等了三年。那这就不是您输了。那这怎么会是您输了呢？您已经看到了结果，已经看到了您不愿意看到的东西，那么这个时候就是选择权放在您的手里。如果您那时候在第一时间选择我们分开，并且是我主动，原因是因为你有问题，那么这一切是平的。您又在往后延啊延，甚至到最后用您的话说又延了三年。那这就不是输赢的问题了，那就是您说白了，咱们说句不好听的，您在接受这个事实，您在忍着某些东西，在这个忍的过程中您一定有您想要的东西，心理上的某种平衡，或者哪怕只说都这么大岁数了，为了名分咱们大家别闹了。对对，肯定这里有您所需要的东西，那么这个东西到最后是保留住了。您并没有输。您觉得这是一什么性格的人？我觉得他想说什么就说什么，还是比较自我。你必须学会跟人打交道，然后才能得到快乐。你认为跟人打交道是一种痛苦，那你的生活当中多痛苦。我是属于比较接地气的，能随乡入俗的。我对这位大姐啊，第一就是包括您一上来的时候，我会对您有那样的一个感觉啊，就是你很要强，骨子里，但是呢，你又不愿意让别人看出来你很要强，这是最可怕的。就是说，其实您是多么希望自己过得幸福，可是您又怕，因为你的家境，因为很多东西你又不能，反正我觉着啊，咱可能不能在很多地方不能随便说，所以呢，你又不能让别人看出来你的要强，你还得，不能说装温柔吧，反正也得低调。所以这很多东西吧，就让你很累。包括这段婚姻，你说多么闹心的一件事儿。我就是打心眼里我不相信。你想想，中国13亿人，怎么就让我给碰上了？我怎么这么倒霉呀？对，我说的就是这个。哎，姐姐，您看刚才这句话说的就是你的心里话。您一直觉得是您太倒霉了。碰上了这20多年太倒霉了。太倒霉了，把我青春都搭上了。你有没有发现，你有的时候说话挺像个女孩子的，是吗？你看你刚才这个状态太烦人了，把我青春都搭上了。对，我换一个部队大院女孩子的气质。对，我想问一下啊，就刚才咱不说那儿有三个博士，那事儿您知道了吧？我刚才在里头看见了。您说一个家庭中要能弄出仨博士来，这爸妈是不是得挺有本事的呀？一方面是这样，另外一个也是靠他们自己。还有，我觉得他们哥仨肯定还有一个问题，互相影响。对对对，肯定是老大考上了，老二是我们刚才在里头我也这么说的。对呀，老二说我不能掉队呀，老三说那我俩哥都这样，而且因为他们在，我不知道他们学的是不是一个专业啊，就是他们可能会帮他找很多很多的东西，所以我特希望您从今天开始，您朝美好的明天看。是，别
别纠结那事儿了。嗯，再纠结呀，估计王导那帽子是织不出来了。是，要不然我今天我真的很纠结，不好意思来这儿，因为认识我的人太多了。你想这么多年，我看的病人、我的朋友、我的同事、我的亲戚，整个在北京真的是很多人，我真的不觉得特别不好意思来您这儿，我觉得挺不好意思的。后来我就想把我原来的事儿给放下了，完了我才敢来。对，今天就算是因为我觉得这个地方有个特别好的作用，这是一个仪式，就我们跟过去告别。嗯，我们会发现很多人来这儿的时候，哎呀那苦闷呀，从而走出去以后发现过两天，哎我放下了。再说了，你看王老师，你说他心情得多不愉快，单身这么多年，对吧？他都敢坐这儿，您怕什么呀？对不对呀？他是干这个工作呀，他挣的这份钱呀。他没啥钱赚。王老师，您坐这儿，我觉得对很多单身人士来说呢，是有这个挺好的一个作用，镇宅的。啊，镇宅的。对呀，人家说王导都在那儿坐着，我们有啥不敢来的呀？就是说辟邪的，是吧？过年的时候不贴那个门上吗？嗯。后来去年，我终于试了一下，把王导那贴门上以后，我发现今年我运气不错。我建议大家都可以这样试试啊。贴我照片？对呀，门神嘛。贴吧。嗯。你怕什么呀？你这。对，庄老师经常还在后背上靠一张呢。今天靠了吗，庄老师？今儿没靠，烧了。二号大哥您好。哎，你好。哎呀，我对您的出场是相当的期待呀。我们都特别想知道这培养了三个优秀儿子的老爸是什么样的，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有请二号男嘉宾。美丽的夜色多干净，草原让子说的，比他的实际年龄，我觉得应该更年轻一些，精神状态很好。这样的形象和这样的感觉，你喜欢？喜欢，喜欢这种爱说爱唱的。嗯，性格上也很好。嗯，性格开朗。大家好。哎呦，太棒了，谢谢大家老爷子！而且您这歌唱的不错呀，是不是王导？对。这个状态 很有歌星范儿。对，这我在这儿待了六年了，还没跟大家握过手呢。您这一来，哎呀，您应该说大家好，大家好，应该这样。很年轻。对呀，状态很好。这个对我们这位女嘉宾，对她印象怎么样？很好。很好。嗯。会不会觉着之前受了不少苦，这女士？是的。所以她很需要一份这个扎实的情感。我想问您一个问题啊，您看您培养了三个优秀的儿子，我不知道您这个思想是不是很超前，您今天来这里是找伴儿的还是找爱的？爱也有，棒也有。您只能选一个，哪个在前？当然是要有爱的火花。哎呀，都要有火花了。您怎么脸红啦？要有爱的火花。是。您告诉我一下，这爱的火花来临的时候，人是什么感觉呀？那是很激动的。很激动的。脸就红了。脸红只是一种表面现象。嗯。应该说心跳加快了。哦。一号先生。请问您心跳加快了吗？很平静。很平静。对。您快过吗？没来之前呢，确实是，就跟那个发烧似的，不好受，就这两天都那样。现在呢？也，现在平静下。一见着就好了。就只要坐在身边就好了。
但是刚才我已经发现你们俩这个聊得不错哈，经常偷偷聊天。先生，您觉得我们一号男嘉宾是不是很有勇气啊？勇气可嘉。嗯，什么不可嘉呢？要我说实话吗？当然。因为到这儿来就说实话的地方。完了，看你大儿子开始紧张了。啊，您说。嗯。但我觉得对爱不能执迷。嗯，你觉得他痴迷了？嗯。哦，那您要是爱上一个人会这样吗？我爱上一个人，首先要认识我自己，嗯，要对我自己有一个正确的认识。哦，这样啊，在您和这位女嘉宾这个交流之前呢，我问您几个问题。好。你这三个儿子哪个学习最好？学习都好。只能选一个，就哪一个最会学？我这么说吧，嗯，我是新疆石河子的。哦，石河子的啊。石河子一中。就跟北京四中一样，嗯，还有我们的儿子的那些成绩都在一中的陈列馆里面。太羡慕了，就每一个都是这样吗？嗯，都这样。我们大儿子是学校挑去的，学校校长点名要的，因为我们儿子在初中奥林匹克数学竞赛的时候，奥数啊，奥数在石河子地区获得了第二名。哦，整个石河子地区的第二名。啊，对。嗯，石河子地区的教育在新疆是没哪个地区敢比的。关键您还一个接一个，一个接一个，你们家也太牛了。反正我们老二他的化学竞赛又在全国取得名次。这就老大数学好，老二化学好。对。那老三呢？老三就更厉害了。更厉害了。哎，是。怎么厉害的？他各门功课都好。哎呀，太烦人了，怎么什么都好的？而且他在高考的时候考到清华的吗？没有，他当时上了石河子大学，然后他一直考出来的，然后被解放军招干，把他招了，工作三年以后考硕士，考博士，他考的是协和的博士。你协和医院吗？啊，对，他是学医的。您的二儿子不是学医的吗？二儿子也是学医的，二儿子第四军医大学的。再次向您致敬，太牛了。对对对对。我为什么要问这么多关于孩子的事情？太少了，我女儿大一分，她还得大一分。三个儿媳妇也是一样，使我非常感动。三个儿媳妇，我都把她们当女儿一样的对待。有三个好儿媳妇的原因，也就是我有四家好亲家。我们亲家，因为现在我是一次一个人过日子的，就是我单独住到一套房子，我一个人过日子。我的孙子一辈，全是我的亲家们。都是他们带大的，而且只要他们家里吃一点好的，就赶快叫儿媳妇跟我捎一份过来。
所以我对这个社会，对我们这些亲情啊，我都是非常感恩的。不要求很多，哪怕有人说问你一句好，你都觉得哎呀太感动了。也许我们自己太脆弱了。我们家现在唯一缺的是少了半壁江山。我爱人有一段传奇的故事。在您讲您和爱人之前啊，我真的觉着我们有必要呢感叹一下，就是刚才这位叔叔说话，我们谁都没说话，谁都没打断他。我在看现场，很多人都是眼含热泪的听他讲。他其实没讲什么大的故事，他说的所有的事儿是一床被子，是一顿好吃的，但是里边包含的是我们这个社会中现在起码我认为非常之缺少的一种情感。家风，我想说这是一个让我们羡慕的家庭。家风好，只有这样的家风才能造就这么几个出色的孩子。这不单纯是他们脑子好使，家庭的这种大环境让他们知道学习很重要。更重要的是他们学习没有把自己学傻，他们学会了娶老婆，娶什么样的老婆，娶什么样的女人做妻子，这个课可不是清华大学能教的，他们居然个个不落的都学会了，这也是你值得庆幸的一件事情。所以你这个家里头才出现了女婿女这个和这个儿媳妇都能像你的亲孩子一样照顾你。我觉得说到根儿上是您人好。谢谢谢谢。我相信您是怎样的一个人，所有电视机前的观众看得非常的清楚。我们今天的重点是这位梁大夫。梁大夫刚才提到了说，哎，这个与人打交道是最难的一件事情。面前这位老爷子，这边三个儿子，您的选择语录中有一句非常重要的话，叫做排除干扰。这个干扰您刚才也说了，就是子女。我不知道这几位博士，这几位他们不用排就能除了。哎，对，我相信他们给他们自己选择一个什么母亲，给他们的老父亲选择一个什么样的伴侣，他们会很会拿捏尺寸，对，不会让您感到为难，也不会让您感觉到不舒服。所以我就想问您一下，您刚才听了老先生这段话之后什么感觉？他把孩子教育得挺好。还有呢？挺出类拔萃的。还有呢？还有，我不了解了。我用半分钟时间表达一下我对这件事情的看法。您需要，或者您必须要找到一个像他们这样家庭结构的家庭。您走进去的时候呢，您过去所有的未知，您过去所有的没有研究明白的事儿，在这个家庭中不需要复习，不需要重新学习，不需要再增加任何与人打交道的知识，您就可以平汤，您就可以正常的行走，人家都会对你好，好的你根本就不需要跟人着急。我觉得这个家庭，这不一定是他啊，就这样的家庭就是你应该找的家庭。你有听友团来今天是吧？对，谁是他听友团呀？大姐您好，我们的朋友张老师，原来张老师您好，您好您好，欢迎您欢迎您，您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位女嘉宾好吗？我跟这位女嘉宾就是梁大夫吧。嗯，我们俩是20多年的朋友。嗯，你看我头都白了，我就交这位朋友。嗯，要按说呢，论她的家庭啊，说实在，她应该是一个娇小姐。嗯，但是她的身上的一些品德，你们可能都体会不到。她这人特别能干。肯定啊，特别能干，这么好，而且她群众关系特好。跟人你说不会打交道，真是跟所有人都特好。我跟你说吧，他人缘特好。另外他这个技术也确实挺高的，就是我有些事儿吧没法说。但是他最大的特点就这人特别的品德好。人正，另外慷慨大方。另外他的心灵手巧啊，一般你学不到，他那个艺术细胞特浓，是吧？就家里布置的，你进去以后吧，就好像我都羡慕得不得了，就那样。啊，家里干净的呀，
哎，一点浮沉，你连一个这手来个浮沉都没有。不是姐，我觉得你最成功就带了一个特好的亲友团。不是，这是不实事求是。是的，您这么一补充吧，我们立刻把这个女士给立体化了。因为你们不了解她。那当然。我跟她20多年了，你想，我就是一普通的一个老师，能跟她交上这么长时间的朋友，就是说比较了解她。那这样啊，姐，您到观察室里听一下我们这位老先生的好伴的这个传奇故事。然后呢，我特期待您也赶紧找一个像您这么优秀的人吧，不找浪费，你知道吧？放这儿浪费了。我再补充一句啊。好的。我家有老父亲住院呢，我一听他来这儿，因为他多次都不敢来，他今天有勇气来，我今天把我爱人搁在那儿了，我说还有保姆，我必须得来。谢谢谢谢。太应该给他找一个，心目当中一个对他好的人。谢谢您，谢谢您，谢谢大姐。哎呀，大姐都感动哭了哈。对，因为我们太好的朋友了。好的，姐姐，来跟这位先生说再见。谢谢，祝你好运。这个，哎，你跟我说，对这位先生印象怎么样啊？挺好的。挺好的，还不好意思说了。不是，去观察室里说啊。您刚才就觉得今天自己表现怎么样？我今天表现我觉得还行，反正我把我想说的说了。然后您对那个这个二号男嘉宾感觉怎么样？不是我想要。啊，那您想找一个就是形容一下身高啊还有什么？对，身高起码得1.7米以上吧。而且那个最好孩子少一点。再一个就是他那个学历啊，还有那些都高一点，因为不光我要融入他的家庭，他还得融入我们的家庭呢。咱们简单的讲一下您和老伴儿的故事，好不好？我是22岁，去的新疆，5年以后，就是我们孩子的妈妈22岁了。
所以咱得让这爹活得痛快了，活得舒服了。这么说，我们就更加理解你们三个人联手来这儿帮爹找对象了。三个孩子都带着这样一种心情，对这个新到来这个新的母亲的这份情感的这种投入的话，你不需要动脑子，你不需要考虑你该说什么，你只要能对这个老哥哥好，我相信您得到的待遇就是一个母亲的待遇。老庄，你这个任务很艰巨，你得赶紧给这先生啊找一个好一点的，这合适一点的，能给他们仨当妈的这么一人。这位先生绝对不难找，因为我们在没有看到这位先生之前，看着这三个大小伙子就得想，这爹得多大岁数啊？这爹出来得扶着吧？没想到牛仔裤、T 恤衫，一头白发，非常精神。但到现在，其实我们还不知道这位先生的年龄。我们来看一下先生今年的年龄。二号男嘉宾李松阳，73岁，丧偶，湖南人，户籍新疆，高级政工师。先生，您这身体可不像70多岁的。谢谢。这您这一出场跟小伙子似的，我就觉得就上来了。那你怎么天天说我像70多岁的呢？您的确像啊，您看您走路这样的，您看这先生咔这样的都是，那能一样吗？人家什么时候腿像你呢？跟球盘似的。我们来看一下三号女嘉宾。三号女嘉宾您好。你上，你上。三号女嘉宾您好。老年长三姐。哎，您好。哎呀，看出来了。来，您来。没办法，你就啥人缘。三姐好，我知道你不愿意接他的话，但是我一定相信你对我的声音不陌生。是不是可以考虑一下上场了呢？准备好了吗？刚才我们一块儿说事儿呢，听见您说话啊，没关系，听您说话，没事，不用解释，我知道你心里头只有我。那个没关系，开玩笑啊。你能，这我跟你讲，脸皮有厚的，没见过厚到您这程度的。我有脸皮吗？这是。我有脸皮吗？您是小脸。三号女嘉宾，你好，姐姐好，这个今天心情愉快吧？挺愉快的。这老先生优秀吗？优秀，非常优秀，非常优秀。这个我想知道我们家二姐回去以后心情怎么样？心情让她自己说吧。姐回去以后心情怎么样啊？很好，很好。三号女嘉宾就要出场了，您给她加加油，鼓鼓劲儿，好不好？好，掌声有请三号女嘉宾。哎呀，大家好。您好。哎呦。您好，欢迎您，谢谢，一看就是一开朗姐。哎呦，你好，山西老乡啊，是老乡，对，爸爸老乡。哎呀，既然是老乡，就别跟他握手了。哎呀，他不是咱们老乡，不，这个他老欺负我，你替我报仇。不啊，那个他是为你，你觉得他是心理专家吗？给你当托儿，托儿。来，庄严老师啊，你好，装托儿，装托儿。来，给您介绍一下我们的二号男，你好，男嘉宾，二号大哥，在下面看半天了。你好，您表现很优秀，谢，请坐。这姐姐一看这裙子穿的跟朵花似的就上来了，是吧？花儿，哎呀。一朵老花儿，对，老花儿也行啊，对不对？就只要是花儿，就不像有些人还没老呢就老没咔嚓眼儿了，没有，对吧？那我怎么着也混不了个狗尾巴花儿。狗尾巴花儿也受欢迎，谁受欢迎啊？小孩都爱揪那狗尾巴花儿。对，您说太对了，小孩都喜欢拽。那个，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三号女嘉宾的基本资料。三号女嘉宾黄小英，62岁，丧偶，上海人，户籍北京，老师退休。您都62岁了，小英姐。Yes。北京上海人什么意思呢？就是在北京的，原先出，籍贯是上海人。上海人。上海人。Yes。那您怎么还跟王导是老乡呢？我在山西插队5年，半个老乡。哦。您的户口是哪儿的呀？北京的。就北京人。你会 <Yes. S 1> 会说山西话吗？我说你要是富啊，你在那插队呢？哦，山西临汾。临汾插队。<Yeah. S 1> 哎呀，关键是我看你这个人够复杂的。你看你山西插过队，上海的北京人，关键是你的语录写的是，就除了我他们都不认识。我看你认识。你说啊，你说吧。这个还不认识。我的选择语录就是找一个人品、思想道德、思想水平、才艺各方面都像王道第一人就行了。你看，
认识还不认识，是不是？对不对？要是英文要念就是 We give for funny, it's funny, for a chicken, we do rock, come on, for this, I chick a dog, poo, poo, pray, kill, poo, pee.来，对对对，博士帮我翻译一下行吗？谢谢啊，博士，你翻译准确、啊。对，等会儿你是真博士还是假博士？我看一下、啊。对，是真博士。你才一翻译就知道。啊、Not so wealthy, but healthy， 就是，不必要。要谁怕谁？你究竟爱谁嘛？就对啊。没事，你别受他影响。您别受他影响。健康比富足重要。对。不一定要非常的优秀，但是一定要有一个善良的心。你看，这不就说我的吗？大家一起手拉手共度香红。哦，哎呀，好，合着你是个真博士啊！翻译的基本准确吧？准确，翻出来非常准确，不一样的内容是吧？对呀，我们怎么没看见？啊，我不是，我觉得你翻的不准确。我是按柬埔寨语翻的。这没有一个写王导这俩字儿啊！那像那根本就格鲁夫还是一王道。姐姐，您能帮我用英语读一下您这选择语录吗 ？Not so wealthy.But healthy, not so outstanding, but kind-hearted. Going together, hand in hand, sharing with you the golden sunset. 哎呀，不是您做什么职业的呀？我就是英语老师啊。哦，嗨，英语老师。这哦，合着您是英语老师啊？真是，简读的真的比我还标准。对，来您读一遍。对，高老师，你读，我跟着你的。黄老师啊，黄老师，你带我，我跟着你。Not so wealthy. Not so 对不对？再来。Wealthy. Wealthy. But healthy. But healthy. Not so outstanding. Not so.你来，你来，你不，你都能跟这，你来，你能跟上，你不要是每天假装有学问。现在都有人说你心里头跟这样，我跟英语老师讲一个英语的事儿吧。嗯，我现在上课嘛，然后人家让我说关于中国传统的故事的一个拿英文说出来，然后他也不是怎么突然就蹦出一梁柱来，我就说了这么一段中式英文 Double Butterfly， 然后是一个诗歌，嗯，然后诗歌是这样 ，My dear。Please low down flyer, be carefully, you before rose soar. 王导听懂什么意思了吗？王导翻译一下。王导，我告诉您，您一定知道。我讲完，您一定知道。而且你不光知道，梁祝这歌您还能唱。什么意思呢 ？Double butterfly, 两只蝴蝶。两只蝴蝶。然后诗的内容是，直译啊，您别笑我 ，My dear， 亲爱的。Be carefully, 你慢慢飞，小心前面带刺的玫瑰，是这样吧？比划了一下。哎呀，你我们看应该合适，那谁知道他本人愿意不愿意？阿姨在这说的时候就感觉到很有好感，是吧？英语黄老师，您是教哪些学生的？就是小学、中学、高中的，高中英语老师啊？高中。那也就是说，我们要是考大学的话，就是您那英语会就是辅导的不错。应该是误人子弟吧。嗨，您现在退休了？对，跟学生那会儿特好吧？应该是不错吧？嗯，应该是不错。就您这性格，肯定跟学生都特好。对，嗯，您这培养出来博士吗？有培养出过博士吗？不是我培养的。嗯，不是，就是他后来读成博士了。对，有你哈，有很多哈。就是您的学生后来读成博士了。您介意不介意再多仨呀？那当然愿意了，谁不愿意多博士啊？你愿意不愿意再多仨儿子呢？多仨儿子也不错呀。哎，这性格我喜欢。你愿不愿意再多一堆孙子呢？那当然愿意了。哎呀妈呀，过日子就过孩子嘛。但是他得给压岁钱。可以呀、啊，现在给得起。太麻烦，到大过年的时候，啊，拿，咔就得掏。嗯，那是一个乐。那是乐，嗯，你看，你说拿着钱没人发，你说你多着急呀、啊，老庄，哎呀，老庄，姐，你发给我，我要，可以呀、啊，可以哈、啊，手还就比划上来，能这么没出息吗？咱们选择的这些嘉宾主持人能这么没出息吗？姐能给我点吗？给呀、啊，老庄抓紧生孩子，你想想，你要给他找个老公，他不得把你孩子英语教的跟我似的？等会儿啊。我发现我特别喜欢这位女嘉宾的性格，您呢？我也很喜欢。
对，就这性格吧，他一般不容易跟人有矛盾。对对，这个我比较从众。他要是你老伴儿，那歌唱的，你想想，哎呀，这俩到一块儿，小雨到遥远的，哎呀，多好啊！而且还是个新疆民歌，没错。您会唱吗？哎呀，这哪壶不开提了哪壶开，就不会唱歌。这来一段吧，英语歌。人家唱歌什么叫要钱是怎么着？我要唱歌啊，不是要人家命，要我的命。看来这找不着调。是吗？您请问，让我们的亲友团都知道，我从来不唱歌。哦，您带多少个亲友团？我看一下。就是第一个是我们校长啊，那是我弟弟，我弟弟博士。哦，弟弟博士啊，我表弟。哇，我们这观众席里面压塌了四个博士啊！第二排，那是我们俩贴姐妹。天哪！我说那现在那都得，就那钢棍都下垂了，原来都是博士给压的呀。先生您好，您好，您是他的亲弟弟，我是他表，他是我表姐，是我舅舅的表姐，是吧？对对对对对，你表姐可够乐呵的，谁要娶这么一媳妇儿？是啊，我希望他能够赶紧嫁出去，对吧？您觉得那个某博士，他爹怎么样？应该非常非常。非常非常这个值得我很敬佩的一位先生。万一成了你姐夫呢？哎呀，我太高兴了，太高兴了。哎呀，那这个，不等一下，您是哪方面的博士啊？我是学金融的。金融博士，对对对。他们俩医学博士，您是计算机博士是吗？啊，你旅游还有博士呢，没啥呀？那太好了，我姐就喜欢旅游。哦，是吗？你能给我出个主意吗？就是我做一个什么事情，能让你姐。他完不成，他完不成。我就一下一看这有学问的人，我就没辙。你像他这种没学问的人，就这个，就我就一说一个准。我就说姐，这个我，比如说我要是唱一个俄文歌，他能翻译过来吗？我估计没问题吧，因为他学了二外嘛。我本专业是俄语。我跟您说了吧，对吧？好嘞，没问题。当老师以后改成英语的。我要是唱西班牙语，他能听懂吗？那不行。对对对，他会跳，然后他会配合你。因为西班牙语我也不会。关键是我觉得你姐性格特别好吧？是啊，我姐呢，第一个非常优秀，因为在北京的一个这个重点中学里面。您是哪个学校？能说一下吗？北京十中。十中哎。啊，然后是这个是教高中的这么一个高级教师吧？嗯，很优秀。第二个呢，人呢很开朗，很大度啊。特别在过日子方面，特别不计较那些小事儿。第三个呢，热爱生活，爱旅游，爱旅游。那要是你说要是有一个博士还学旅游，对呀，还有一个老先生，很有情趣老先生陪着，对呀，还能唱新疆歌，在那遥远的地方，没错没错。第四个呢，这天作之合呀。第四呢，我姐呢非常孝顺啊，因为我舅舅走了，我舅妈还在啊，舅妈80多岁啊，明白？对对对，非常非常孝顺。这个校长您好。这个你们学校有这么优秀的老师啊？是的，这应该早展示啊。是黄老师是我们的业务尖子，他曾经当班主任，多年的年级组长、教研组长啊，能力非常非常强，教的学生也非常非常优秀。黄老师，你知道我就觉着啊，我现在在想，哎呀，要我女儿那么大就好了，让您教一把肯定特别好。没问题，他曾经把我们老师的几个孩子，小学的孩子。培养他提前高中的时候，就初中的时候，他就把大学新概念英语都全部教完了，哎、所以这些给这些孩子的英语基础打得非常的好。后来这些孩子都考上大学，名牌大学，现在也有博士的，是吧？那我问一下啊，这个旅游博士您好，这您有孩子了吧？对，您孩子多大了呀？5岁多。学语言的好时候，这个时候要有个英语老师帮你规制规制，哎呀。你明白啥意思吗？明白。明白哈，你弟弟有孩子了吗？有。他那几岁了？2岁多。两岁。哎，从娃娃抓起。哎，从那个小弟弟小弟弟结婚了吗？你有孩子吗？孩子有了吗？3岁。对。哎呀，我的天哪！天哪！你即将可能带一个2、3、4岁的人。一环。2、3、5。对。啊。加我那个6。还有我孙子，那你孙子多大了？2岁多，直接开个班就完了。对呀，这多好啊！哎，这个我能加入这个班吗？可以啊，从头学起。那变成了
就我们的学员的年龄二三四五六，不是从娃娃抓起吗？对，在英语方面我就是个娃娃。怎么了？您能不丢人了吗？来，还是这些好像更热闹。我觉得我配不上他，高处不胜寒。就咱们外围的人说了半天，还没让你们两个当事人。哎，坐，说您坐。这您哎，我管您叫大姐，管他呢，我得叫叔叔。为什么呢？因为他那大儿子吧，我估计得比我大，所以我就在想，这个大姐和叔叔不合适哈。就一号男嘉宾，你就叫我大姨吧。您的意思，我管您叫大姨。嗯。哦，您愿意跟着先生直接改了？不，咱俩关系应该是大姨。这大姐好像。行，叔叔，大姨。嗯。这行吗？行。对。这个，请问大姨，那个您对我家叔印象怎么样？按他这个年龄来说，应该是挺优秀的，而且这个唱歌的底气都不像七十多岁，太不像了，太不像了。我跟您说啊，王导老说您是找一个七十多岁的，但身体倍儿棒的呢，您还是找一个五十多岁，但是就路，对啊，所以这人呢，年龄不重要，您觉不觉得？年轻的时候吧，年龄不重要，嗯，可是你要。岁数大了，年龄不是不重要，但是也得考虑这一点。岁数大了，也有七八十岁，就他这种状态；四五十岁，就他刚才说的那种状态；有五十岁就五十肩了的。对，也有四十岁，今天上午一女同志手腕给掰扎掰折了，还好意思说呢？来一大姐比您还瘦，扳住她，咔咔咔弄下去了。大姐跟我。结果我把大姐扳倒了，结果不服气跟我扳，让我咔咔咔扳倒了。你还有脸说呢？你给大伙解释一下。大姐一辈子都是运煤的，我是掰不过。也就是说，您觉得年龄还是有点差距，跟先生？对，就是这是唯一担心，对吗？对，其他的都很好。对，就是年龄。但先生，您希望找个什么年龄的人？我对年龄是不限的。不限。嗯。这个假如要是有人喜欢你，但是呢他觉得年轻一点，您愿意吗？我说的不限主要是没有上限。哦，我看人看气质，看身体。哦，我觉得年龄只是一个代号。没问题。刚才我们的编导跟我说在我们的这个观众席中，突然有一位女士说特别喜欢您，是一位单身女士。哎呀，您看看，就在这边有一位女士，瞬间被您给征服了。这位女士到底是谁呢？王导，猜一下。猜一下。在那头啊，对，那位女士指的差不多应该是那个吧，第二个。大姐是您呐？哦，这边啊，来姐，来我这儿。因为她脸红了，她害羞了。来，别不好意思。对你很年轻，我还是咬咬牙就说出来。您多大年龄啊？50。50岁。你喜欢这位先生？对，我觉得他们家庭挺温馨的。您是被这家庭给吸引了？人也是，跟我的爸爸妈妈也都是搞医的。哦，您是就是书香门第出身，所以您觉得这位先生不错。可是这位女士，你有没有考虑过，毕竟22岁的差距啊？要是身体好，年龄还是无所谓。我了解一下您的情况，您哪里人？哈尔滨。哈尔滨的。现在北京做什么？我在哈尔滨退休了，前两年在这边做买卖呢。现在呢？现在暂时没做什么。你是跟孩子在一起吗？对，我儿子在航空公司的工作保安。明白了，就是飞机上的是吧？对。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您开始喜欢这位老先生。说不好，就是第一眼就觉得感觉还是不错的，觉得人的文化修养比较好。妈呀，这个。不知道几位儿子哈、听到了这个消息，首先我们应该为爸爸高兴，说明爸爸这个很有魅力，很有魅力，是不是啊？而且我相信刚才他的那一首有底气的歌起了很重要的这样一种表达的作用。对呀、我要是个女的，我也会喜欢他这种状态。对、就他一点都不显得这个有苍老感。这位女士，您是不是一时冲动啊？没有。您是认真考虑的，因为他不但认真考虑，而且考虑好了以后去找我们编导，然后编导通过耳机来告诉我，我就刚才他刚告诉我，我一直在看你，
我心里面在想，是不是说错了呀？这是哪一个呀？说实话，我还是对这个年龄有些担心啊。当然了，如果您不担心，这是最好的。这个老先生，您首先应该感谢人家，对不对？是的，是的。对，因为刚才老庄说，你猜猜是谁？你想想那十几个女士，我为什么一眼就盯住她呢？她是那个突然喜欢别人过后的那种按捺不住又有点害羞的那种表情，是挂在脸上的，所以一看一眼就基本上知道是这大概就出不了她。哎。他要不是真的产生了这样一种反应，你是从视觉上是看不到的。哎，这样啊，这个呢，我觉得还需要进一步的了解。您先休息一下，但是您的表达让我们非常的高兴，谢谢您。我觉得他不会接受，因为那女的有差距。哎呀，黄老师啊，所以说，年龄不是问题。这个此时此刻，先生您什么心情啊？即使我来上学的之前，也有一个。东北的一个女士，一个中学老师，退休的，比他年比这位年龄，也是东北的，也是黑龙江的，比他大个七八岁吧，也主动走过，但是我总觉得应该在北京有个根，因为我虽然我的户口暂时还没有过来，但是我在北京有自己的独立住房，就是有自己的根在这里。就是您还是希望能够找一个在北京土生土长的人。那不简单。你叫王老师，这个他不是北京土生土长的，那我觉得就很好。你在北京待50年了。他喜欢上你了。看出来了吗？那自然，我愿意被别人喜欢。王老师说他愿意你喜欢他。是这意思吧？对。被别人喜欢是一种幸福，所以我突然明白，就是其实这位女士呢，她心里边也在纠结，也在矛盾，也觉得这位先生人不错，对不对？一点都不要矛盾。大家记住一下这个上面这张照片，请观众朋友们记住这张照片，再把他们的全家福打出来一下，看一看全家福上面的那个夫人的样子，其实从气质上很是一类人，所以她喜欢你了。看出来了，明白了吗？明白。简单的了解一下您的情况啊，而且您有一个情况，我相信也是我们这位老先生喜欢的，就您也是丧偶。你这个孩子就是好，就是记性好，而且肯学习，这就这点好，大家给他鼓掌吧。我觉得我配不上他，高处不胜寒，首先得把自己放到天平上称一称，自己有多大分量，然后根据自己的实力，自己的实际情况来进行选择。这个我呢，为什么隆重推荐这位先生呢？因为我觉得他这状态真的是年轻，
那先生，我考考您啊，看看您的反应能力。你说啊，这个迅速的，请你为这位女士唱一首歌，迅速的，不带准备的，来，请准备，预备，开始。在那遥远的地方，有位好姑娘。人们住过了他的帐房，总要回。反正我觉得他们俩挺合适的，可以。因为刚才那个女的说了，她说她现在不是那么挑剔。我愿耷拉着细细的蹄边，不断轻轻打在我身。天哪，你要不找他吧，都真的是亏了。没有，他唱的特别的动情，我得配合着。关键是这位，我跟你说啊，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位大哥是这样的，我给您学一下啊，你唱一下。在那遥远的地方，有位好姑娘，我愿把她的细细的皮。轻轻拍打在他的心上，讨厌，讨厌，讨厌，那是啥感觉呢？对呀、啊，说实在的，您就是找五十你都找不来这种状态，你别说。最关键的是啊，您看这身打扮，我仔细刚刚看了一下。对呀、啊，这牛仔裤，你看跟王导的牛仔裤。对呀、啊，基本属于一类型。你想想，这一看就我这四十。不是王导，你没有人家腿长。不用大惊小怪，别别别，老爷子，你又说了，别说你往前站，你别先说别的，你站直了，说你站直了，我把裤子抽起来，抽起来也没用。谁的腿长？哇，你怎么不说你上面比人高一头呢？高一头，干嘛？听见没？就不非得把我明明沉腿的牛仔裤跟牛仔裤，你看我穿的也是。你把那裤子脱上，你来来过来，咱都一样，来，我们都一样高了之后，您怎么看着那么难看啊？就是你说。真是的，所以说嫉妒羡慕吧，就别恨我了。你看这衣服啊，再看那鞋子，然后呢，我刚刚还注意到了袜子。嗯，这我能说一下吗？说吧。您能抽一点裤腿吗？不是红袜子吧？你看，非常好的色彩搭配的。所以这位姐姐呀，这个过了这个村可就没这店了啊！先生，就叫您现场，您跟大家说句话。你歌唱很好，就有一个地方唱的不好。好，对，不能说在遥远的地方，不能说在啊。那给我唱吧，都应该唱在跟前儿一个地方，啊，是吧？在眼巴前儿，眼。哎呀，这是怎么改呀？在那眼巴前儿的地方。哎，是不是？对，有一位老姑娘，你看。有一位老太太，哎，老姑娘嘛，对呀、啊哎，老太太，哎，老姑娘，您改一下，您改一下，预备，起。大坝镇的是路况又平呐、啊，西瓜呀大又甜呐、啊，哪里来的姑娘辫子长啊，两个眼睛真漂亮。你要想嫁人，不要嫁给别人，你的鱼要嫁给我。我觉得他应该染一个头发，显得我跟你说，他显得就会年轻一些。大马车来。他自信，我这个人也很自信。那您不敢高攀？自信是对自己的，对我的生活很自信。说实话，哎、您可得认真考虑。嗯、这节目要一旦播出，我就怕。我跟你说一个更实在的情况，我的奶奶活了160，那就是多次说过。等会儿，您奶奶活了160啊？106。对呀、啊。我的爸爸今年84岁了，天天早上跟那单杠较劲。咔咔的，那样的一个身体的状况，对他来讲，只有一条，心态好，天天锻炼，懂得保养。我相信他也是这样一种生活方式，否则不会是这个样子。王老师，我说一句我们家的事啊，
我们家从祖辈到我们儿子们这一代，我们家没有一个吸烟的，没有一个酗酒的，都是规规矩矩做学问的。哎呀，我本人，我到现在我的血压维持在70到110，听听，太好了，我的心率59。这运动员啊，这运动员的心率，我骄傲是我血压比他高啊，真的。对呀、啊，你到人家家第一件事就降血压，你以为呢？对呀、啊，对不对？这位姐姐，您认真考虑啊。好了，先生，您要离开现场了，最后一句话说什么？说什么？祝你幸福。说什么呢？直接就说，你要是嫁人，不要嫁给别人，一定要嫁给我。谢谢、哎、好，休息一下，休息一下。您觉得今天自己在台上表现怎么样？这就是我的整场发挥吧。您觉得这三位女嘉宾都怎么样？我觉得黄小英，我觉得值得考虑，因为我在新疆兵团的时候，有一大批上海直边青年，我跟他们都交往非常不错。第一位，我觉得就是年龄小了一点，看他自己的意思吧。这个姐姐呀，说实话我觉得不错，因为我们天天在这做这个节目，我知道您的担心，您的这个纠结就是年龄的问题。对，但是除了年龄，您觉得有别的问题吗？没有，身体好。对呀、啊，那身体那比你身体还好呢，您没看出来吗？你们俩要真到一块儿，绝对是他照顾你的时候比你都照顾他的时候都多。对、啊，你别看他年纪，关键他肯定宠着你，是不是？第一会玩，第二他真的身体好。对，您的孩子现在多大了？35了吧？儿子，跟您亲吗？儿子嘛，他的表达方式跟女儿不一样。您有两个孩子是吗？只有一个。是不是有时候想，哎呦，当时要生个儿子就，生个女儿就好了。那是。但是现在您跟儿子住一起吗？帮他看孙子吗？每个礼拜去看两回。您60岁退休以后，现在还在工作吗？就办班什么的吗？再也不想工作了。对，够了。主要就想玩去了。对。这个您不打算去新疆那地儿去转转呀？去过。去，那你没人给你当向导，那能一样吗？啊、对不对呀、啊？对。赶着马车去过吗？没有，咱俩坐带着你的嫁妆去过吗？这样啊，来，掌声有请三号男嘉宾。您好，欢迎您，欢迎您，哎。哎呀，黄总，这拿着歌片就上来了，于是之爷爷长得似的哈。给您介绍一下。大家好。来，三号女嘉宾。哎，你好。这个先生拿着歌片就来了，准备唱歌的。他一看前面，好家伙，都嫁人都不要嫁给别人了。这歌叫《让选择之花永远灿烂》。哎呀，是你写的吗？我写的，特意为咱们节目创作的一首歌曲。我特别关心，有写我的那句吗？有啊，有啊。哎呀，王导本人真可爱，长得像个老妖怪。哎，这说我呢吗？哪儿能？咱这个听大哥给咱唱一首《选择之歌》啊啊，还有歌片呢。有歌片。我天哪！先说一下您的职业是什么？音乐老师。我不是音乐老师。我是一个企业的干部。啊，干部，退休的。退休的，我做过工会工作。啊，所以会唱歌。好，来，准备，预备，起。比地微香百花园，选择之花最灿烂。单身男女面对面，拄着红娘把弦牵，来选择，唱一首爱情的歌。从外表上看就能接受。我觉得太好了，先生，请坐。我这嗓子今天有点潮。但是很好，我觉着。请坐，请坐。我这个庄老师，我申请一下，像这歌吧，您就应该给选择弄一主题歌。好。这歌多好啊，写的。让王导来唱。对，别跟大哥一块儿，咱弄一群结了婚，您要结了婚，您就能来唱了。赶紧结婚哈，请坐。在说您的这个才艺之前啊，我想问一下，
刚才看了这么多，对我们黄老师印象怎么样？黄老师在我的心中很棒。我会发现二号先生挺喜欢他的、啊、您发现了吗？我发现了。您准备跟二号先生抢一抢吗？我觉得自己还不够，那个在天平上称一称还不够分量，你就不敢抢啊、哦？这黄老师，我想问您啊，就是爱人去世这十几年来，刚弟弟说您是为了老妈妈，所以一直没有再婚，是这样吗？还是没有碰到合适的？没有碰到合适的。嗯，那你们学校应该很多优秀的老师吧？那人都有家呀。那倒是，那倒是。说就是那个，您找另一半时候，您对另一半的学历有要求吗？不是很强烈，有更好。但您想想啊，我就在想，您英语这么好，假如您要找了一位先生，比如说是刚才那位先生，您想这几个儿子肯定说，老爸老妈去玩去，你们俩就可以自助游啊，根本不用旅行社。对吧，你英语那么好，你都听得懂啊。也不行，我不认路。没事啊，老爷子认路就行啊。嗯，这好像已经把你归他们家人了哈。没有没有。这样啊，您即将离开现场，因为先生说呢，他觉着可能呢他有点不配您。关键我们来看看先生的年龄是什么情况，来看一下。三号男嘉宾田增瑞，70岁，离异，北京人，退休。哦，70岁，田增瑞先生，离异，退休，对未来充满自信，对爱情充满期待，对生活充满激情，对选择充满关爱。谢谢您。即将离开现场，有什么话对他讲吗？祝你成功。谢谢。谢谢你，黄老师给我们留下太深刻的印象。这个希望你有空常来，但是一定要带着另一半来。哦，好不好？这次如果找到了，太好了；找不着，随时来啊。行。像您这性格，在我们这儿吧，仨字儿，畅销品。是吗？绝对呀、啊，是不是校长？那您得说那句保证。嗯，我给您负责到底。那肯定给您负责到底，您这情况您放心。这个我闺女那英语的事找您了啊，没问题，就不找别人了我啊。好吧，行，再见黄老师。再见再见再见。这边哎，第二位老先生吧，总体来说是我比较欣赏的这么一个老爷子，因为年龄大了嘛，不可能就是要求那么多。第一，他生那个习惯好，第二他有修养，第三呢他比较怎么说呢，活跃，心态好，他不是那种老气横秋的哈。我现在担忧的就是这个年龄问题，是不是我想到要接受的。先生，简单了解一下，您是70岁了已经啊。看着身体状况也不错啊。身体可以说倍儿棒，倍儿棒，太好了。什么时候离异的？2007年。那也就是说您在夕阳红的时候选择了离异。对。这为什么呢？因为一句古话吧，叫做夫妻本是同林鸟，大难当头各自飞。这谁有难了？是我的家庭遭到了破坏，主要是我的前妻吧，他是一个非常强势的人，我自己觉得自己一个是非常善良，另外一个呢就是对于强势的人不能接受。哦，为什么在60多岁选择离婚呀？因为我儿子吧，捅了一个天大的窟窿。哦，就是他在那个雅运村那儿开了一个网吧，跟人家合伙吧，被人家骗了，然后呢全部是他自己承担，借了好多的贷款，还有房地产公司的钱，还有亲戚朋友的钱，而所有这一切我的前妻知道，但是他跟我儿子都瞒着我，把我当一个木偶一样放在一边。您都不知道？我一点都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才知道呢？人家讨债公司拿着棍拿着棒子就是上门砸门来啊，我报警，后来我才知道是因为欠人家账，人家找上门来的。那是当时我跟我老妈，
抵债了，最后抵债了，资不抵。家长也无奈，人生孩子谁知道是生出什么样的？抵押出去以后呢，怎么也回不来。后来呢，结果就把家里边仅有的，存。我说还有点思念的时候吗？我只是思念我的两个孙子。前面这位二号男嘉宾夸他的三个博士儿子的时候，我的心一阵一阵的刺痛。说实在的，有的时候我们为什么会对前面的那个家庭中的那三位孩子给予了那么高度的评价？为什么我们看到这样的家庭就兴奋呢？是因为我们身边真的就有像刚才这位大哥介绍的情况这样，所以说对于我们整个这个选择舞台来讲，我们大部分时候愿意或者说更多的愿意听到像这三位博士家庭这样的故事，可是真的不都是像他们家的故事一样。所以说我相信此时此刻您可能最羡慕的不是前面的这位先生对那位女士的爱情的勇敢的追求，你更羡慕人家作为一个男人怎么就培养了四个这么出色的孩子。
每个人都有不幸的事儿吧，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痛处。先生心里其实有结，对，这个结不过去，找什么都是第二位。听了这个您整个讲述过程中呢，我们心里非常的不舒服。王导该说的也都说了，我只能从另一个角度帮您化解一下。可能这句话说着有点不是特别好听。今天这个状况，咱们不能说家破人亡、妻离子散，但是也差不多了。70岁一辈子，到最后什么都没有，孩子见不着，婚也离了，房子也没了。这个处境，如果我们能够找到一个对象去恨，用您的话说，对儿子只有恨，那么这个恨永远在您的心里是一个结，这个结解不开，您一辈子都会难受。我们经常说，仇恨是拿别人的错误来惩罚自己，没必要。把这个结解掉，恨自个儿子是最大的痛，他比恨别人难受，所以我们不再恨了。说句不好听的，儿子做的肯定不对，但我相信他有他的难处，你也看过他的难处，我不相信他不知道自个儿错了，他今天不知道，他有一天70的时候他也明白，所以这个恨就放掉。我们从这个角度再去想，我们下边该怎么办呢？就是您今天该想的事儿。我从来都认为，当一件事情想不通的时候，把它往自己身上想，就没那么痛了。因为事实上他们做了很多让你伤感的事情，但是那个什么子不教父之过，这个对吧，这词儿对啊，您就只当是小的时候你没把孩子教育好，所以他们俩居然很多事儿不告诉您。你想一个男人在别人做什么事儿的时候就不告诉你，是不是跟自己也多少有点责任呢？你这么一想你就没那么痛了，你没那么痛呢你就没那么难受，没那么难受你就不会不断地想这个问题，因为你不断地想你会不断地说。当一段新的感情开始的时候，其实这会变成你们感情中的一个负担。所以说我特别希望您这次来呢别着急找到老伴儿，着急地把曾经那个伤感的东西呢给它排解掉，所以说这事儿呢就不想了，高高兴兴面对未来。我是这么想啊，先生，我觉得对于您来说呢，您得经常来参加选择。我刚跟老庄我们俩商量了，以后我们会经常安排您呢，比如做我们的观众席呀、啊，或者是经常来。为什么呢？像您这情况吧，您需要一个释放的过程，就您需要呢不断地融入到新的生活中，对，找到您新的乐趣。一回半回放不了，得慢慢放。而且您这歌先生我觉得写得不错，咱们再稍微我给你找个作曲家稍微给您调整调整，争取把它弄成咱们选择的这叫什么节目主题歌，好不好？好吧，好，来，我们请上各位男女嘉宾来做最终选择。今天呢我是这么想的，一号先生呢选择雨露包玉凤，那好，那我期待呢您今天呢在现场，因为我觉得你们俩这可能性很大，所以呢你们交流交流接触接触，然后呢能不能成呢告诉我们一声，好不好？两位好吧，所以咱们就不选择了。这个我很期待呢二号先生试试吗？选择我先想说明一下啊，我本身是学教育的，我是教高中语文的，只因为我来写文章，组织上面把我弄到削卷部门去写材料了，去写新闻了，这样属于我的最后的职称是高级整公司职称，请不要误解。也就是说曾经跟您是一个一样的，只不过你教的是外国话，我们教的是中国话。试试，也许幸福就在身边，好不好？加油！哎呀！加油加油，我猜你就得给我送花。哎呀，还猜着就给送花。我挺欣赏这位先生的。你就是有点纠结啊，要不然先试试好不好？先试试吧。哎呀好，恭喜两位。哎，好，牵着手到中间，弄不好您就是三个博士的妈，姑娘叫三多妈。哎呀妈呀，好，先生选择还是放弃？我选择放弃。也支持您的选择，因为我觉着
在未来的日子里，我相信您一定在这可以寻找到新的生活目标，经常来，好不好？经常来，好吧，欢迎你来这儿释放啊。我们现场还有两位非常优秀的女士和一位先生，大家如果喜欢他们，请拨打我们节目的热线电话。恭喜两位选择成功。希望你能爱我到地老到天。这是他想要的爱情。我是旺旺，我单身3年多了。我是小迪，我希望赶紧把自己嫁出去。我是王波，我一直在相亲。我是啪啪，我没有时间谈恋爱。恋爱有那么难吗？相信过浪漫爱情，恋爱其实不难，只是缺少舞台。送出玫瑰，让爱光临，选择给您一个舞台。